那这样子的话，您针对这笔资金投入百分之十在上传之前的一些费用，这个来计算的费用也是比较值得。那目前费用，那再从北方起来也是比较多，差不多可能就是在五万。这个了解，就用北方是应该能结束了。我想这个钱的话，先统一差不多了，另外一项统一把它费用结了，然后我们把这个仓储问题可以在当地解决掉。好，那么基金和台账的这个船的情况现在怎么样？也是因为就是说台湾的方面发生纠纷，扩大反正要做这两项工作，但是扣押的新加坡不能继续。我们知道外贸是我们国家经济的一个主要的命脉，现在和外贸的也蛮有关系的。这次这种接二连三这样的事情啊，是不是您个人觉得显示是我们的行业有些问题需要再去把它就改进一下？我觉得这个台湾现在大多数船，我们国人都有属于我们自己国家的这个船啊，我们不说，我们都是靠国外的船到这边揽货，所以说台湾就是这个财务代理行啊，就是说像一般这种说没有什么太大资本的，就是租一个办公室什么就可以开展这个业务，这样子。就把这个厂商养的很高的货交给出去，然后他们自己本身没有资金，也没有给他们去保障。我觉得这个财务代理行怎么设立，以及法规各方面，他们保证金都应该重新检讨。在航运的行政管理方面，你看法？行政管理方面，我希望政府可以考虑到做到一点。就是说，财务代理行当然有必要存在，国外的船务公司在台湾有必要存在。可希望就是说，直接由船东，就是船主，授权在台湾直接授权的这种代理行，可以继续执行这个业务。其他像洛克湾人这种从新加坡的或从日本再转的这种代理这个手续或者这种授权过来的话，我希望这种业务的话，以后希望政府可以勒令他们停止，否则对我们业主没有保障。